刚得人间挚爱，俺请曾某书。亲爱的姊妹，大家平安。愿今仔日的圣经带予咱极大的祝福。这个祝福是圣经内底上重要的观念，就是上帝要用永远的听来听咱。愿这个听改变咱的人生。第一，互咱幸福；第二，互咱活出耶稣基督伫咱内底迄种听的本质。这是一个真奇妙的规律。咱会反省讲，是什么种的力量会互人的生命无同款？圣经讲，有信仰，有愿望，有仁爱，其中上大就是仁爱。咱做伙为着这个今仔日要领受的信息，咱同心来祈祷。至圣的天父上帝，阮做伙组织伫你的面前，阮为着今仔日，阮的组织献上感谢。主，你赏赐阮有这个福分，会通条件你敬拜你。主，你赏赐阮伫圣主日的时，阮的生命常常因为主你圣性的充满，阮得到大大的扶持激励。阮也要对上帝你家己的话来反省我家己的生活。愿恳求天父上帝，你用你家己奇妙的大观念，就是上帝你对天人所赏赐世间人的听。听要互人满足，听要互人讨棒，听要互人清气，听要互人伫主你稳定的中间来过一生。阮伫你面前恳求主你甲阮三角地底，互阮活伫你的听的内底。阮安尼恳求祈祷，我靠耶稣基督的圣名。兄弟姊妹，今仔日我甲咱分享的这个题目是对这本册来。有一日伫咧阅读一寡资料的时，忽然有人介绍着这本册。我真好奇，想要去买来看，足可惜已经绝版。这本册伊的册名叫做《无能者的礼物》，伊咧讲起一个家庭的故事。这个作者是伫真出名的美国的一个天主教徒，伊是比利时的后裔，欧洲的人伊的父母因的家庭发生一样真特别的代志，地到因伫一生中间学习到一个足大的功课。这个囡仔后来也通过伊的家庭所拄到这件真悲惨的事因的家庭整个有受到足大信仰的帮助。因为当这个叫做德文克这个作者伊还未出世之前，伊有一个第二个兄哥伊的大兄已经出世，伊的第二兄哥伫伊的妈妈的腹肚内。迄日伊的爸爸要去上班，无注意。就是拍开加速炉，但是袂记得关，所以加速炉的一氧化碳就弥漫伫伊的整个厝内。哎呀，爸爸出外去了，才发现讲惨啊！我这样代志无做，已经赶到去厝发现讲伊的厝内底拢迄个加速味，所以这个爸爸紧甲关起来了后，发现伊的太太伫寝室的内底已经昏迷不彻，一氧化碳中毒。紧甲伊送去病院，后来妈妈有救我起来，真加载，好像就无发生的代志。后来这个伫腹肚内的囡仔几个月后这个德文克的这个二哥，伊的名叫做 Oliver， 这个名伊出世的时阵，好像就健康的囡仔同款大家无发现讲有奇怪的所在。直到有一日，这个妈妈抱伊伫因的店里伫咧树仔骹咧甲烧咧甲摇的时阵，发现这个囡仔先目睭看到日头，目睭佫袂腻呢因为伊无感受到这个阳光的插拍伊才发现讲这个囡仔怪怪，开始去找足侪医生。这个医生发现讲，这个囡仔就是因为伫妈妈的腹肚内底缺氧，所以抵到这个囡仔出世就袂讲话，就目睭无功能这个囡仔嘛无法度行，所以就亲像一个活的植物人。但是伊知影伊会当生活得真好势。医生甲判断讲，伊的血素应该无关这个囡仔伫这个家庭大汉的时阵，你看到这张相片，毋知是真诶假，就是一个囡仔拍伫一个红鞋这红鞋就亲像这张相片咧讲起德文克伊看到伊的哥哥，逐工拢倒伫迄个面床顶悬。这项代志对伊来讲，伊学到一个真要紧生命的功课我足爱看这本册，但是足可惜都买无，因为广启社已经绝版
所以我就用尽我的方法想要了解讲这个故事。来发现伫一个高中的查某囡仔，高中的因的读书报告的读书会内底，伊写着这本册的摘要。迄内底有足侪宝贝话，互我足大的感动。伊讲去德文课，家己安尼讲。伊讲伫我出世伫我的爸母的家庭。我听真侪关于我的二哥的代志，奥利伯的代志。我的妈妈甲我讲，伊安怎出世，安怎发生这代志，是安怎伊的二哥，你甲伊讲话，伊拢袂应。伊的目睭嘛拢无看到。但是伊讲，也因为阮的家庭发生这个代志，我的爸母教我一项最要紧的功课，什么叫做听？因为伊的爸母找足侪医生，后来医生甲伊讲，你要认命，因为这个囡仔就是安尼。除了神家以外，除了上帝作为以外，这个囡仔一生就是安尼。你嘛还有一个选择，你甲伊送去儿童之家。你甲伊送去儿童之家。这个爸爸妈妈甲因对迄个医生的诊所出来时，因做一个决定，伊讲这是我的囡仔，我较会当甲伊送去儿童之家。无论怎样，伊拢是我的囡仔。所以呢，一生用这种的听囡仔、照顾囡仔这种的行为，嘛，互这个德文课足大。伊讲着两项，伊讲我的爸母教我什么是真正的听。我的爸母怎样伫迄个困境的中间，将迄个艰难改变做一个家庭真特别的文化甲家庭的生活。伊讲这个过程就造就了今天的我。伊的人道主义，伊对无私能者。这本册的册名叫做《Theology of Powerless》。theology 意思就是神学啦，伊讲对于一个无能为力、失能的人的身躯顶悬，我学习到什么种的信仰的观念。这本册伊讲爱是最大的力量，所以这本册中文该翻做人间之爱。我前来看这本册，我嘛真想要用这本册来甲喜乐宝院的兄弟姊妹做读书会。我嘛真望当鼓励兄弟姊妹，咱来读这本册。但是可惜，恁只会当听牧师短短的分享安尼那点。伊伫这个古仔讲一句话，写伫伊的册内底。伊讲，阮的厝内，阮大大细细拢听 Oliver， 我的二兄。阮听伊并不是因为伊会当做什么种的工作。阮听伊真简单，就是因为伊就是伊。英语足水，伊讲 simply because。英语讲真简单的理由，就是因为我的哥哥，伊是我的哥哥。真简单的一个理由，是因为伊是我的囝。阮听伊毋是这个囡仔好读册，阮听伊毋是这个囡仔伊真有能力，阮听这个囡仔毋是伊真活泼。阮听伊真简单 ，because he was，because he is。真简单的一个理由，就是伊就是伊。兄弟姊妹，这句话足了不起。我要用这句话给兄弟姊妹鼓励：上帝听你的，不要怀疑。上帝听咱在座每一个兄弟姊妹，上帝听咱，因为什么？两个理由：因为伊是上帝；第二，因为咱是伊的囝。兄这该记起来好不好？无论你拄到什么种的困境。你会记得有一节牧师要甲我讲，上帝听我无其他的理由，迄个理由就是因为伊看我亲像伊的宝贝囝。英语叫做 simply because， 真简单的理由。爱可以很伟大，但是爱也可以很简单。兄弟姊妹，咱要听别人有当时足困难，但是嘛会当足简单。咱的心内，然后上帝一听充满，你听别人都无艰难。兄弟姊妹，我今仔日的礼拜，上帝敲你的心门，上帝放伫手伫你的心内。兄弟姊妹，互咱真做一个愿意体贴别人、愿意照顾别人的人。恁的基牧师甲恁鼓励，礼拜天如果可以，将恁的车停伫迄个店外口，将内底的空间留予较需要的人。你们会记得这样代志吗？咱若是健康的人，加行5分钟，对外面的迄个停车场行入来，5分钟算什么？
咱的教会敢有一种的态度，就是我们要将我的空间对古早到今仔日，德仁教会学到这个功课，就是 because he was。because 我的兄弟，因为我的兄弟伊需要，因为因落车有当时无方便。咱教会做礼拜无方便的，大概就是仁和秀园还有就是玉昌、中正。兄弟姊妹，毋是干那安尼啊！愿天父上帝，咱留一位，互一日，伊找来做礼拜，伊找无停车位。第一摆来，咱的人客，咱的兄弟姊妹。听会当真尊贵，听嘛会当真简单。兄弟姊妹，愿今仔日上帝圣神解说牧师的话，互恁听。这个德文课，伊对伊的弟弟，伊迄张头拄迄即张相片啊啦，伊拍伫伊的哥哥的耳旁边，甲伊讲话，伊的哥哥好亲像啥物拢无听到，伊的哥哥嘛无得甲应，因为哥哥嘛无得活过甲看。伊讲。但是他的沉默教导我比他所讲的话更重要，因为伊的沉默，我学到了倾听。兄弟姊妹，人伫困境的中间学到的功课，有当时比顺境中间学到的功课更加重要。一礼拜五家庭礼拜去王京，伫车顶。英宏老师、英宏长老问我一句话，伊讲我受苦做我的利益，牧师这句话要安怎解释？兄弟姊妹，这个家庭真受苦，咱的教会某一个家庭嘛亲像安尼，但是受苦互咱有真多的能力。伊讲伫我讲互伊听，伊无法度甲我应，这个过程我学到。听迄个人甲人中间无声音的言语，我学到了听他的爱。伊讲我的哥哥袂当做啥物代志，我的哥哥嘛袂当行路，但是我的哥哥做一件真了不起的代志，也因为伊的存在，带我更加认捌上帝的听。兄弟姊妹，受苦做咱的利益，人人拢无爱。虽然会当对我有利益，咱拢甲上帝讲无爱，上帝我无爱受苦，我爱行一条较简单的路，我爱马上瞬间电火开伊就倒，我爱艰难困苦一切都过去。兄弟姊妹，伫世间中间上伟大的哲学、上伟大的文学、上伟大的小说，常常拢是伫真困苦的中间才去体会到人心灵中间足细腻、足深沉的迄种的生活。真个态度，兄弟姊妹，愿天父上帝通过今仔日这个故事，伊讲我的哥哥无法度讲话，我的哥哥嘛，但是伊教我安怎倾听。伊讲伊无法度行路，但是伊带我一步一步来亲近上帝，有水无？兄弟姊妹，这个家庭伊咧听，伊讲我感谢我一世人感谢我的父母，伊怎样用这种的听来听伊的囝儿？互我知影讲，听是父母伊的本性，亲像上帝同款。兄弟姊妹，听恁的是大人，毋是干那本分，因为你的囡仔要伫恁对是大人的尊敬、尊重、甲照顾，学着因将来对咱甲恁的关系。兄弟姊妹，人间挚爱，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的功课中间。咱学到这个德文课，伊讲，我的哥哥 Oliver 虽然袂当讲话，但是伊帮助我学习一项，我会当倾听真侪语言，无描写出来。我看到风景，我听到风咧吹，我感受到任何情景。我的心灵是一个有能力，通去安静去听上帝声音的人。愿天父上帝伫今仔日的礼拜。将这个功课讲互咱听。今仔日这个功课，其实牧师用足底的经文，目的就是要爱互咱知影讲，听这个功课，伊真伟大，好亲就真困难，但是伊嘛当真简单。只要咱对心中甲上帝讲，我愿意。兄弟姊妹，听别人会当真困难，我较有可能听迄个糟糕的人，我较会当听迄个无错的人。
爱很困难，爱很尊贵，但是爱可以很简单。就亲像拄则牧师甲恁讲 ，simply because 真简单，因为伊是我的兄弟，伊是我的哥哥。真简单是因为伊是我的家人，兄弟姊妹，真简单，因为伊是我的天父。所以伊今仔日讲三句话，第一，伊讲上帝要用永远的听来听你，兄弟姊妹，伫你人生行无路的时候会记得，这句话一定要甲放伫你的心内。因为一日有当时你拄着行无路、无开力的时候，当你要放弃你的生命的时，忽然这句话会甲你讲：我的家己，我听你。单说阿婆伫顶几日进塔，我搁一摆想到伊，伊一生有一个最要紧的信仰态度，就是永远不放弃。这个查某人，这个阿嬷，伊一生拄着偌济艰苦，但是有一个态度，就是伊永远尊重上帝给伊的活命，伊永远勇敢行落去。所以兄弟姊妹，为什么？因为咱相信，外面的搅搅无论偌尔大，拢无法度对咱内心信心互咱的平安，甲上帝听，甲咱加长。你相信吗？愿天父上帝，伊将伊的话讲互恁听，不但将伊的话讲互恁听，也愿上帝伊的信心，伫将来你需要的时候，这个信心会将这句话，搁大声讲互你听，互你得到安慰，互咱得到帮助，互咱得到扶持。所以，兄弟姊妹，今仔日圣经所讲的三句话，我搁一摆读互咱听。上帝所赏赐咱的，伊讲，自古早以来，我要用永远的听来听你。兄弟姊妹，伸出双手，咱甲主讲，主啊，求你看我。兄弟姊妹，你感觉这好笑？伸出你的手，甲天父上帝讲，阿爸，看我行人生的路，这一点都不好笑。这是一个很清楚、很受祝福、真重要的祈祷。伫地里有父母，伫天里嘛有父母。愿天父上帝伫今仔日，伊将这句话清清楚楚写伫你的心内。上帝用永远的听来听我，上帝用永远的听来听我，上帝用永远的听来听我。牧师为什么要读3摆？2万人举起来，伊用伊的手看我，伊用伊的手看我，伊用伊的手看我。兄弟姊妹，愿上帝，伊毋是干那讲道理互咱听，这个上帝伫恁的人生道路中，在座所有教会的这青年，你毋是干那恁爸爸妈妈的宝贝，恁要伫上帝手中真侪伊足重要。另外一个德文课，德文课伫伊爸爸妈妈的心上学到一个爱的界定，伊伫伊的哥哥无能为力。伊写这本册讲无能者的奥秘，无能者的奥秘的意思就是讲，伊虽然什么拢袂当做，但是其实伊就是上帝，伊无讲话，但是圣神咧讲咧激励人、感动人的一个器具。愿天父上帝伫今仔这个礼拜将伊的话讲互咱听，圣神会对人讲话，所以保罗是一个甲德文课同款，伊会晓倾听的功课的人，所以保罗伫哥林多后书5章13、14、11讲，我若掠讲，白话字讲，我若讲，意思就是癫狂。中文翻作我若癫狂，是因为着上帝的爱，耶稣基督的爱激励了我。这内底讲到一句话，真要紧，一个激励，因为基督的听催逼，白话字甲翻作催逼、催逼，但是伊原文伫圣经内底咧讲的激励。圣神将伊的话放伫人的心中，人有一个感动，伊就产生一个动力，激励咱向前行，激励咱勇敢活落去，激励咱放弃咱心中的迄个审判、责备，甚至仇恨的攻击。伊讲耶稣基督的听激励我，兄弟姊妹，你甲主讲，主我需要你的激励，
我不爱生活伫迄种，逐日若受着样代志，心内就足愤怒、受气。主叫你帮助我，用你的听来医治，用你的听来满足，用你的听来投放我。愿天父上帝将伊的慈爱，搁有今仔日的金句，诗篇100篇第5节。牧师要甲恁讲，我甲伊号一个名叫做100分的人生，100分的信仰。诗篇100篇拄好是一个满分。伫这个所在讲，耶和华是好，伊的慈爱永远伫地，伊的信实到万世代。耶和华是好，伊的慈爱永远伫地，伊的信实到万世代。兄弟姊妹，耶和华是好的意思就是，耶和华要将伊所有的好物、温顺、良善的本质，放伫咱的心思意念，放伫咱的感情的内底。耶和华是好，互咱的生命好得无比。咱若信靠伊，伊要讨帮咱，伊要除去所有伫咱人生中间的罪遐个，袂当满足咱人生中间的情绪。激励拄则我讲，我甲咱分享保罗讲，耶稣基督听激励我、催逼我，迄个激励伊叫做孙echo。圣经用希腊语写，伊的读音叫做孙echo，意思就是有一种的新的拥有，因为 echo 本身的意思希腊语就是拥有、掌权、掌控。你有一个新的感情，一个新的存在，有一个新的本质。伊进到你的生命的中间，迄个意思，激励是这个意思。上帝将一个感动，上帝将一个念头，上帝将一种的主张放伫你的内底，改变你。圣经激励原本的意思是安尼。顺 echo 这个 echo， 甲英语有一个字叫做回声、回音啦。echo， 咱咧讲，咱咧拿音响有无？有当时咱咧唱卡拉 OK， 有的人爱用 echo 去修饰。因为咱的声音毋是遐尼水，但是若有 echo 的时候，好亲就会润滑咱唱出来的声音。共音，但是无共字，嘛也是有另外一个意思，不是很牵强。但是上帝若将伊的圣心，一个新的想法，一个新的感情，一个新的情景，放伫你的内心，迄个就亲像伫你内心的思想的内底有一种山谷的回音，迄就是圣神的感动甲激励。愿天父上帝将这话放伫恁的心内。德文克讲，阮大大细细拢真爱这个 Oliver， 不是因为伊为了这个家庭有什么种的贡献，嘛不是因为伊就出世了就是一个学霸。所以伫阮兜若讲到伊，就大家安尼讲甲嘴角全破。伊考台大呢，伊考什么会？伊的哥哥讲，我们都爱他，爸爸妈妈爱他。哥哥爱他，姐姐爱他，我也爱他，因为伊就是 Oliver， 足简单。兄弟姊妹，你爱甲你家己讲，我来到这个世间不是多余的。有的人的自我图像真无满足，因为感觉伫伊的家庭中间，兄弟姊妹中间，伊是上被忽视、最没有用的。你捌遇到这种的朋友吗？或者无得到这个，就是你心中的一个感觉。兄弟姊妹，伫今仔这个礼拜，愿上帝圣经甲你讲，你是不重要的，有你也好，无你也好，不是。咱的出世绝非偶然，咱来知影伫上帝的目睭中，咱绝对不是偶然的。愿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这个礼拜，咱的心首先得到投放。咱的心首先得到鼓励，咱的心互上帝圣神运行。上帝圣神在你的心内，圣经讲，圣灵将耶稣基督的爱浇灌我的心。上帝圣神若将上帝听放伫咱的心内，咱就明白，咱就了解耶稣基督的听是何等的。阿们。兄弟姊妹，圣经爱背起来。不是干那背起来，爱摕出来用啊！主啊，较济，长阔高深，互我活伫你的听的里面，互我听活伫你的听的充满，互我对别人的听，互我对周围的人的回应，不是出于勉强，是足自然 ，simply because， 真简单，它可以很伟大，
但是它却很简单。只要你那甲上帝讲，主啊，伊有的我嘛袂有。你相信这个上帝要甲你伫咧吗？也这愿今仔日咱拢得到造就。上帝听咱真简单一个理由，因为咱是伊的宝贝囝。也这你相信吗？你要首先接纳你家己，你要首先相信。牧师今仔日讲的话，不是牧师的话，是上帝通过今仔日礼拜牧师要甲你鼓励讲，你是上帝宝贝仔囝。兄弟姊妹，愿咱对今仔日开始到咱一生的路尾，咱经历着，咱是上帝医生手上极其宝贝，伊听会惊钱，愿咱享受伊。上帝的听是一个作奥妙，亲像这本册伊的册名叫做无能者的奥秘。其实伊是叫做无能者的神学啦，但是我较爱改翻做无能者的奥秘。为什么？因为讲神学恁会无啥，恁会感觉神学听起来介像离我很远，它是一个作抽象的信仰的观念吗？但是来讲奥秘呢，奥秘有一种吸引号，一个吸引力。好像有闹一份礼物，你来拍开，你也唔知伊内底时，你足想讲，迄个物件到底是啥？但你想要知影讲。谁啊无能者受苦，要做我的利益。受苦，互咱的生命产生吞润，吞润互咱产生老年，老年互咱凡事都成熟。兄弟姊妹，不要逃避上帝所互咱的一寡情境。检查有的情境，不是上帝甲咱调工故意要甲咱为难，不是。但是咱人伫这个世间，有时会拄到咱，不是咱故意刻意去拄到的情景。但是咱的上帝，伊的名叫做以马内利，你会记吗？以马内利是什么意思？上帝甲我同在，上帝甲恁同在。愿天父上帝将伊的话，我要讲两项代志。第一，独只有上帝听伫你的生命中。你才我都有听的能力，独只有上帝会听伫你的生命的内底，你的生命才我都产生一种会活出来的开展。上帝听有这么大的力量吗？兄弟，你相信上帝听是有力量的吗？伊会透帮你，伊会当医治你，伊会当开阔你，伊会当互你享受迄个自然而然无勉强。上帝听那温良伫咱的内底。伊就变作真简单 ，simply because， 因为我领受上帝的权能伫我的生命中间，一点仔都无困难。兄弟，这敢是打肿脸充胖子？不是，这是一个经历。一个基督徒那个上帝特讲，主啊，我信，但是我的信心不够，求你帮助我。你会记得无？你若愿意真做上帝听的记号，你甲上帝讲，主啊，我愿意，但是。我的能力做不够，主你帮助我。当我生气的时，主啊，你让手给我牵咧。你捌看到爸爸妈妈甲囡仔牵咧时，手你甲囡仔锁咧无？迄是真无聊的动作吗？不是啊！你牵一个囡仔，你手甲牵咧锁咧时，其实囡仔知影，伊感觉伊是宝贝。爸爸妈妈用伊的手，你甲伊传达某一种的爱护。听会传递，听会当互咱的生命完全。伊不但完全人甲人的人际关系，伊最主要，这个听才会当互人开目睭，看见原来上帝本质就是听。上帝的本质就是听。听那是上帝的本质，伊的本质的内底就带有能力。兄弟注意想这句话。听那是上帝的本质，本质就是上帝的能力伫内底。这个听那是信任上帝带伫咱的内底，咱的生命自然而然无出入免讲。咱要有听真做一个对咱的心内福杯满溢出来的迄种的能力。人的听是作自私，恁有讲伊无？兄弟姊妹，人的听其实是真自私，真有保留。所以人的听其实。常常嘛是真脆弱的，真虚假的，真虚幻的，真短暂的。这就是世间的听。
无论你用父母的听来讲，无论你用朋友友情的听来讲，无论你用爱情来讲，人的情爱、自私、有限、软弱，佮有虚假、虚幻。听嘛，甚至有当时会真做人沉沦、堕落、沉溺，男欢女爱，或真侪这个世间的人，想要得到幸福，但是反倒等担着真侪一杯一杯苦酒满杯。愿主怜悯帮助咱伫今仔日，牧师毋是用负面的话来甲咱讲。要改变人的情欲顶悬的无完全，人甲人中间伫这个世间会听无完全的事，独独就是首先对上帝求讨。上帝你会听一寡的家庭，一丈夫一妇人人，当上帝伫迄个听的中间，互彼此拢得到满足，迄个家庭拢毋免伫遐受批评，听要变做一个自然之人。真神圣的代志，求天父上帝帮助咱。因为人伫情爱中间容易有血气，人伫情爱中间有真侪英语叫做 desire 就是欲望。求天父上帝帮助咱，上帝用伊的听满足咱，咱会感觉讲，原来世界上有比情欲、血气更珍贵的生命。兄弟姊妹，愿主会家己的信心，这个信心会当互人疼惜家己，这个信心会当互人明白伊的生命够了，满足的喜乐。求天父上帝帮助咱。上帝的爱有什么样的力量？上帝听会当互人满足，上帝的听会当医治人童年的创伤。上帝会当医治伫冲突的人际关系，上帝会听会当造就人。圣经讲，在爱里面造就自己，听得记吗？这句话记载伫以弗所书，保罗甲以弗所的教会，伊讲伫听的中间起造家己。愿天父上帝用伊的听造就你良善、美丽、尊贵的品格。听着德文课伊讲，我伫我的爸爸妈妈的身边，学到一项最珍贵，就是因教我什么叫做真爱。所以，兄弟姊妹，愿今仔日圣神将上帝听，伊其中最深的奥妙，深深放伫恁的内底。这是一份长阔高深的爱。这是一个永无主角的爱，是一个永远无间断。伊更加要紧，就是踮伫你内面的开力。上帝的听若踮伫咱的内底，就是代表上帝的圣神踮伫咱的内底。上帝的圣神若踮伫咱的内底，咱的生命中间就充满上帝家己的本质。亲爱的姊妹，照顾你的心。2礼拜前牧师的题目甲咱讲，如何得着健康的心灵机制？恁了记无？恁有为着恁家己的内心身心灵祷告过吗？兄弟姊妹，常常为你的心祷告。主啊，给我做清气的心，和我内面有正直的心。主啊，用你的听来满足我，和我伫我一生中间无真做一个贪心的人。因为上帝你的听已经医治我伫这个世间中间真侪对听的错觉，求天父上帝帮助咱以马内利的开展。约翰一书4章16节伊讲，上帝听咱的心，我们知道也相信。这你知道了吗？对着牧师连续3届讲，咱是上帝的宝贝囝，你相信吗？我咱伫今仔日，咱甲上帝讲，主啊，我相信，我相信，我不但相信，我阁知影，当你的听若踮伫我的家庭，我的家庭要得到保守甲完全，你同意吗？兄弟姊妹，听是教育囡仔最重要的力量。
听是改变你的囡仔最大的力量。你的囡仔所欠过，不是讲大道理，真侪大道理囡仔拢会晓讲，有当时还阁比大人较好讲。兄弟姊妹，爱是最伟大的力量。如果你爱你的孩子，你就用真正的爱，上帝的爱，圣洁的爱，是天上来的爱，去陪伴你的孩子。亲像德文克伊的爸爸妈妈，伊甲伊的二哥抱倒来，医生讲，如果你若感觉足忝，你会当送互幼儿园，送去加儿童之家。伊的爸爸妈妈心中讲，这是我的宝贝囝，我较会当甲伊送去儿童之家咧。无论伊生做安怎，伊拢是我的囡仔。愿天父上帝帮助咱，爱在我们这间教会得到完全。也这为着咱的教会记得，一个小小的动作，拢在表明咱的教会是啥听的。你若在乎咱教会内底有一寡比咱较需要的人，拄则牧师讲一个足简单的例，敢若一个停车的代志。但是你若愿意，你讲牧师哥要有足侪空车位，不是因为要有足侪空车位，所以我就停入来，不是。是真有可能，就是今仔日落大雨，我的兄弟因开车，因无法度举雨伞，阮将上好位留互因。兄弟，牧师毋免甲恁拜托，我相信恁拢甲牧师讲阿门，对不对？兄弟姊妹，咱的教会变了标明，咱是相信圣经讲爱是永不止息。求天父上帝帮助咱。有一日牧师看到恁的车停伫遐，大拉拉。占上好位，牧师敢会甲恁受气？马上甲你来讲，请你去甲刷走嘛。你是牧师会安尼甲恁做嘛？开工人袂来，要讲几摆？牛看到北京也是牛，这毋是啦，兄弟，讲是提醒是善意，不是规矩，不是律法。愿意的人，愿意的人，上帝听了充满你。愿天父上帝帮助我要感谢我的双亲为我界定，我的父母教我什么叫做真正的听。兄弟姊妹，我感谢上帝教我什么是真正听的功课。主帮助咱，互咱无论什么种的情境，不要吝啬于用爱来修补彼此的关系。求天父上帝帮助咱。第二，我要甲兄弟姊妹讲，不要安怎祈祷，纯粹双手甲上帝讨，求你的圣神、圣灵浇灌在我心。你的圣神啊，将耶稣基督的听，像油漆，像迄个烧水，淋一杯芳芳咖啡。上帝啊，将伊的听放伫咱的内底，被爱过的感觉很难形容。但是被爱的感觉会让人产生质变，本质上的改变，也当医治，也当修补，也当释放。这三样应该想好，医治、修补，啊个啥？满足人。愿天父上帝将伊的话放伫咱的内底，互咱因为上帝会听，甲咱三个地底水，咱会当得到释放。咱对真多的，比如讲情绪的抗争，真多张力，上帝透放咱内心迄种的不愿意，迄个张力，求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的礼拜。保罗对耶稣的教会内底讲着爱的大能，讲着足几话，其中一句安尼讲，伊讲这爱超过你所能够理解。这个听是上帝所充满，伊家己充满伫恁内底。耶稣第3章19节里讲，这个爱是上帝用来充满在你内心，是超出你所会当人所能测度，是人无法度了解，人无法度理解，伫人的认知点管无法度同意。但是上帝若将伊的听放伫你的内底，咱完全无迄种同意无同意的念头，咱只有一个念头真自然，
因为听就亲像光，暗看袂掉；听那亲像光，暗看袂掉。伊的光会对你的内底照出来。天父上帝听咱祈祷，伫今仔日的礼拜，上帝圣神将伊的听，圣经讲运行伫咱的心内。上帝圣神运行伫咱的心内，成就超出咱也未透进前，上帝就将伊的听的力量放伫这间教会。请咱当心有这间教会祈祷，愿这间教会不是烂好人，但是愿这间教会是一间互主的听充满的教会。求天父上帝帮助咱。第一，爱能丰富，我要讲3项，恁家记起来，恁慢慢想。因为道理有当时不是用一摆听就听有，你要经过你的思考，你要经过你的心，你的想法同意讲阿们，迄个想法才会变成你的想法。第一，上帝会当丰富我们的生命，上帝会听会当丰富我们的生命。圣经讲我弱过癫狂，啥呐？保罗伫这个所在讲癫狂跟自在，伊的意思是讲，为着你的缘故，我会当做真传统的、真拘谨的人；但是为着上帝的缘故，我嘛当做一个真违反传统，就是讲已经抓狂了，充满了热情的艺术了。为什么？因为耶稣会听，耶稣甚至为着世间人顶是物价。保罗伊讲，连我伊都听我。我专门咧掠基督徒，我专门咧杀基督徒的。我从细汉就有这种本能啊，因为我看到尸体犯，和我的阿叔阿伯用镜头咧个掂的时阵，我咧照顾遐阿叔阿伯因的衫呢。我目睭紧紧看迄人互掂死，我搁歹势吗？兄弟姊妹无。保罗看到尸体犯受石头掂死迫害的时阵，伊看到一个真神圣的尸体犯。当伊互人爱石头咧掂的时阵，伊迄种的上帝圣神同在，迄种的平安，迄种的神圣的背影。保罗伫迄个时阵有觉醒到一项，这有蹊跷。为什么这个人互人安尼咧掂的时阵，伊完全没有恐惧，也没有抗拒？兄弟姊妹，上帝爱是一种生命。上帝的爱是一种灵，圣灵。上帝的爱若伫你的生命中间，真的假不了，假的真不了。求天父上帝帮助咱，伫今仔日的礼拜用圣神催逼你，今日圣经讲催逼我。愿上帝用伊的听鼓励你，毋是干那牧师甲恁提醒的代志，恁才做。你会当主人与人产生真多真自主性，你看到人的软弱，你会主动的愿意伸出一个帮助的手。超出牧师的交代，超出圣经的交代，因为圣经是活的，上帝的圣神要将圣心带到咱的生活内底。德蕾莎小女看到遐老人都伫印度的街头，都伫遐等死。德蕾莎修女没有办法视若无睹，中文讲视若无睹。伊看到这个人，伊心中唔甘，伊甲伊抱倒来一间共租的厝，伊伫遐甲伊洗身躯，甲伊拭身躯，用清气洗清气的布，去重新甲伊包身躯。社会局、警察局拢问伊讲：印度8万人街头游民，你可以照顾伊了？德蕾莎小女甲伊讲：我唔知，我无法度照顾几百万的印度的这安那中老街头游民，但是我知影这样代志，做一个算一个，踏出第一步，再接下来就不是那么困难。德蕾莎小女伊的态度是安尼，兄弟姊妹。愿主的圣神讲互咱听，愿主的神开阔，爱能开展人的胸襟，计较、万幸，兄弟姊妹，上帝会听会讨帮咱，
会医治咱，会开阔咱。较有能力的人体贴无能力的人，德文课发现这样代志。我的弟弟虽然什么都不能做，但是因为我跟他两眼相遇，等我趴在医院床边的时候，我感觉到有一种爱运行在我们彼此之间。伊讲伊虽然袂当行路，但是伊带我亲近上帝，或者想这句话。伊虽然袂当行路，但是伊带我亲近上帝。有一条太祖的歌叫做"哪里有仁爱，那里就有上帝；哪里有慈爱，那里就有上帝；哪里有慈爱，那里就有上帝。也这第三项，愿天父上帝帮助咱明白上帝长阔高深的爱。第三项，求天父上帝提升我们的视野。伫今仔日读圣经，伫今仔日的祈祷，伫今仔日的礼拜，愿主提升你的目睭。你因为看到上帝的良善，你看到世界都是良善。愿天父上帝伫咱今仔日的礼拜，帮助咱回到上帝的圣灵，领受圣灵的浇灌。咱当心来祈祷。天父上帝，你是听；天父上帝，你先听阮，然后阮才知影，阮着彼此相听。愿你的听降临伫适合的家庭，愿你的听降临伫仇恨的社会，愿你的听降临伫一个无小无冷的教会，愿你的听提升阮、开阔阮、改变阮、充满阮。这是阮心中做未来较无的祈祷，求天父上帝帮助阮。我安尼恳求祈祷，我给耶稣的圣名，阿门。